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今年上半年呢，全世界的目光焦点一直集中在俄乌战争，但是呢，你可能没有注意到，朝鲜半岛的局势其实也越来越紧张了。北韩呢，从年初以来就不断进行飞弹试射，那截至6月初已经发射了31枚飞弹。那北韩的年度最高纪录呢是2019年全年试射的25枚，而今年才过不到一半就创下了新高。不止如此，美韩官员也警告，根据各种迹象来研判，北韩已经做好准备，随时可以进行下一次的核子试爆了。North Korea has now finished the preparation for another nuclear test, and I think only political decision has to be made. 可能有些人还记得，才不过3-4年前，前美国总统川普跟北韩领导人金正恩破天荒的举行的高峰会，看起来私交是好到不行。怎么北韩这2年又开始射飞弹了呢？那这一集呢，就来看看这几年美日韩跟北韩的关系发生了什么转变。那朝鲜半岛核问题为什么这么难解决？到底症结在哪里呢？2018年6月12号，川普跟金正恩在新加坡见面握手，准备展开正式峰会。这是史上第一次在任的美国跟北韩最高领导人面对面对话，打破了几十年来白宫不肯承认平壤政权正当性的惯例。虽然有人觉得实在太乱来了，但也有人认为，20几年解决不了的朝鲜半岛核问题，说不定就是得颠覆传统才能够取得突破。隔年2月，两人在越南河内举行的第2次峰会。同一年6月，又突然决定在南北韩交界的非军事区第3度碰头。I look forward to it very much. I look forward to seeing him. We've developed a very good relationship, and we understand each other. I do believe he understands me, and I think I maybe understand him. And sometimes that can lead to very good things.川普自认为两人已经培养出一定的默契，有希望化解前面几位美国总统都解决不了的北韩僵局，甚至值得一座诺贝尔和平奖。而部分的南韩民众呢，也对和平统一充满了期待。앞으로 이제 빨리 종전 선언이 최대한 빨리 이루어졌으면 좋겠고요. 이걸 계기로 남과 북의 이제 경제적인 통합도 이루어지고 조금 통일에 한 발짝 더 다가갈 수 있는 기회가 됐으면 좋겠습니다.然而事情并没有这么顺利，就在川金第3次峰会前，已经停止试射飞弹长达1年多的北韩再次展开试射。到了川金会后，也因为不满美国和南韩联合军演等等理由，加快飞弹试射的频率，甚至包含第1次试验从水下发射的潜射洲际弹道飞弹。那到了隔年2020，北韩的行动越来越激烈，一度全面切断跟南韩的联系管道，还炸毁了两韩联络办公室。这一切不只让川普的面子挂不住，更让前南韩总统文在寅非常的难堪。温和派的文在寅一直想建立跟北韩的互信基础，从推动两韩体育交流、促成川金会，到第1次在南韩国防白皮书上避免以敌人或威胁等字眼来形容北韩，可以说是不断的忍让跟释出善意。那到了2021年底，更声称跟美国、中国、北韩原则上达成共识，即将宣布韩战正式结束。然而在各国互不妥协的情况下，最终文在寅在2022年中做完了5年任期下台，也承认终战宣言无法在任内完成。从2021年以来，尽管出现干旱所引发的粮食危机，又加上 COVID-19 疫情爆发，北韩仍然不断的试射，飞弹技术呢也出现了突破。今年3月成功试射洲际弹道飞弹，理论上呢射程是可以覆盖整个美国。北韩坚守拥兵自重、拥核自重这条传统路线的同时，美国和韩国在新政府上台之后，对北韩的态度却出现180度的大转变。接替川普上台的拜登并不想跟金正恩套交情，而取代文在寅的新南韩总统尹锡悦立场更是强硬，曾经扬言，如果北韩有动武的企图，不排除先发制人。
拜登5月底展开任内第一次亚洲行程，拜访了日韩两国，重新确认这两个重要军事盟友的关系。随后呢，在川普时期，为了向北韩示好而一度取消的美韩军演，不但恢复了正常，而且还扩大举行。那为了表达抗议，北韩在拜登访问和军演期间，分别试射了1枚弹道飞弹和8枚短程飞弹，而美韩呢也不甘示弱，先后发射同样数量的飞弹回敬。两国官员的声明中也多次强调要强化延伸威慑策略，警告北韩不要挑起紧张情势。It's very simple. The United States is committed to extended deterrence, and that commitment will also take the form of, as we discussed, reestablishing the extended deterrence group.The working group 延伸威慑听起来有点难懂，但是呢，用最白话文的讲法就是：小弟不用担心，有老大我罩着，一定没人敢动你。那实务上呢来说，就是美国承诺用自身的核武来保护那些没有核武的盟国。那如果敌人动用核武攻击这些盟国，就一定会遭到美国的反击，那最后同归于尽。这样一来啊，敌人肯定不敢轻举妄动。也因此，延伸威慑呢也被称为核保护伞。这是美国从冷战时期以来就对日本、南韩、澳洲等军事盟友提供的承诺。那如果呢再加上北约成员国，目前共有30国被纳入这一把大伞底下。那今年以来，随着俄乌战争爆发，亚洲各国也开始思考，会不会今日乌克兰，明日就是东亚呢？毕竟印太地区除了俄罗斯以外，还有中国、北韩、印度、巴基斯坦都是核武国家。美国呢也因此积极与日韩协商讨论，该如何强化延伸威慑政策。So let me reaffirm our wavering commitment to the defense of Japan, to include our extended deterrence commitments, using our full range of conventional and nuclear capabilities. 日本大学国际关系学部教授松本佐保就分析，日本首相岸田文雄本人来自曾经遭到原子弹轰炸的广岛，但是呢，面对俄国、中国、美国3个核武国家的环伺，如果继续坚持日本2战后所谓非核3原则，也就是不持有、不生产、不引进核武，恐怕是不太实际。尤其是俄国一度用核武来威胁欧美，更让岸田有必要强化跟美国的同盟关系。那根据6月份的民调呢，其实也有80%的日本民众同意，要不要开放美国将核武部署在日本境内是可以讨论的哦。话又说回来，为什么感觉朝鲜半岛核问题始终无解呢？好像永远有这么一个循环，就是北韩发动挑衅，国际社会介入制裁跟谈判，双方取得共识，给予有条件的援助，但最终呢，北韩又单方面撕毁条约，然后又开始下一次的挑衅行动。法国国际战略事务研究所助理研究员裴洪杜娃表示，从小布希以来的每一任美国总统都会把全面可验证、不可逆转的无核化当成是最终目标，或者有时候会叫做朝鲜半岛无核化。而金正恩跟川普第一次见面会后，两人发表的共同声明上，北韩也同意要朝所谓朝鲜半岛全面无核化迈进。但是这个名词的定义是什么？双方的认知却是天差地远，完全不同。美国呢希望北韩放弃发展核武，但是北韩则要求整个朝鲜半岛，包括南韩以及美国驻军在内，都不应该有核武器。조선반도라는 큰 틀 차원에서 접근하겠다. 그렇다면 북한도 팽택, 오산에 있는 이런 의심나는 전술핵이라든지 이런 전략 무기라든지 이런 부분에 대해서도 但是目前为止，各方都死守底线，不愿妥协，因此就算表面上对无核化达成共识，实质上却还是有矛盾存在。那金正恩在6月份的朝鲜劳动党中央委员会全会上面重申，要持续发展国家防卫力量，以及自卫权就是维护国权的问题。看起来呢，立场是没有松动的迹象。在此同时，美国和韩国官员重申愿意跟北韩进行不设前提的对话协商，但是呢，美国北韩特使6月7号也坦言，目前平壤完全没有回应，也没有透露希望谈判的迹象。
在这样令人窒息的沉默当中，悬而未解的朝鲜半岛局势再度陷入了紧张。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跟大家预告一下，国际大风吹的行动讲堂直播活动又要来喽。上一集呢，我们探讨了战火冲突，那这一次我们要更深入理解难民。难民的定义是什么？成为难民之后要怎么样求生？甚至长期来说要如何找回稳定的生活，自力更生呢？这集我们邀请到曾经获选关键评论网未来大人物的跨国自由记者廖元杰担任我们的国际大来宾，透过他走访40多国的眼睛，带我们深度了解难民的生活和处境。那这期节目呢，一样由我跟金钟奖得奖主持人蔡尚化搭档主持。那到时候呢，我们会在关键评论网的脸书还有 YouTube 频道双平台直播，可以直接呢从右上角连结点进直播影片，按下通知我的按钮，就不会错过。那如果喜欢在脸书观赏，也可以扫描画面上的 QR 码。哦，对了，直播中还会抽奖送出沙马户外实境游戏盒加上黎明口罩的奖品。那双平台呢，总共会抽出50个名额。那6月30号星期三晚上8点，请大家准时上线收看45分钟，带你理解难民求生法则。好，上一集我们谈到美国国会暴动的真相调查，那有人留言就问啦，记得当时川普的支持者还是收集了很多舞弊的证据啊，所以难道都是假新闻吗？有没有相关的资料可以聊一聊？大选当天还有之后的2-3天呢，说真的啦，确实有很多针对邮寄选票死人领选票啊、计票过程瑕疵之类的传闻，尤其是川普自己他也主张大选有舞弊作票嘛。那美国众议院的调查委员会呢，在6月13号的公开听证会当中，其实就传唤了川普身边的幕僚和官员来厘清这一件事。例如跟川普关系相当好，当时担任司法部长的巴尔他就作证，他认为大选舞弊的那些传言其实都没有事实基础，他也跟川普说了，可是呢，川普完全不听。那还有像乔治亚州第一大城亚特兰大，当时有很多谣言说计票不公平等等，而川普任命的共和党籍前乔治亚州北区检察官帕克也就作证说，他其实没有找到任何舞弊的证据。那从这些证词看起来，其实大选舞弊的传闻恐怕还是谣言居多啦，或者说呢，就算有瑕疵，也不到动摇选举结果的程度。那总之呢，如果希望我们回复留言，记得用汉威跟你说这个 hashtag， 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哦。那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影片还可以，但不想加入会员的话，记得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接收所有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内容喽。